振兴五倍券加码，经济部证实将会针对受到疫情影响的内需产业提出个别加码方案，其中针对像是餐饮跟糕饼业，目前规划加码10%的回馈。不过呢，央行也有向立委们透露哦，说这次五倍券的面额呢是确定没有百元券哦，会不会让摊商觉得有些不方便找零呢？有待观察。而这个五倍券的方案最快呢在明天院会拍板对外宣布。西瓜牛奶大杯45元，甘草芭乐50元，带着走。台湾夜市铜板美食多，不过将推出的振兴五倍券面额200元起跳，摊商们只怕看得到却吃不到。振兴五倍券现在面额确定是1000元、500元和200元，确定是没有百元面额。但是台湾其实有很多这种美食都是铜板价，如果太大张，反而不如百元面额来得好用。就是老百姓要的是100，他没有。这些的摊商，这些的小餐厅，几乎都没有办法收回到。央行透露，直奔五倍券没有100元面额，而数位五倍券，经济部则规划也拟对受影响的内需产业，像餐饮、糕点推出额外加码10%的优惠，约有200万份。餐厅老板当然乐观其成，也喊跟进加码。五倍券我当然是很期待啊，政府加码，店家也要加码，就是希望客人能够赶快进来。可是如果是商圈里的这些店家，比如说这些小店家，他就会有问题，变成店家要有那个扫码，就要有那些设备。餐饮加码绑定数位券，店家收不收行动支付又是一个问题。目前经济部跟国发会密集开会讨论，最快周四由行政院拍板对外宣布。受到疫情最大影响的餐饮哈，包括糕饼，也包括夜市摊商等等哈。我们会有一些加码的措施。搭上百货周年庆档期，业者摩拳擦掌，准备祭出优惠抢客，只盼面额太大的问题能解决，让市场摊商能一同被振兴。记者林晨杰、洪伟才台北报道。